是觉得啦，到现在大家可以听得出来，很多的矛头哈，渐渐指到朱主席那边去。那如果说这些谣言可以破除，我相信国民党的团结以及朱姐的选情哈，还有立委，他们就不用这么担心。那要破除这个很简单，你主席必须要很具体的行动。OK， 不讲话不行。有人说你可以拍桌子嘛，你可以规定下面不准再做什么事，或是不准不说什么事，好，这些都是可以做的事情。那我们今天在讲一个总统跟立委选举哦，这个咱公姐较无输赢啦哈。总统选举它是大盘，好，它是大盘。那立委各个地方提名的这些选区，它是个股。从来我们不知道说有大盘不好，你个股可以好的状态。那今天你要拉上来，你要做多，你当然是拉大盘嘛。你如果只拉个股，那叫什么？那叫投机股嘛。哎，投机股，你如果说自以为用些小手段，人家可以不给你贴标签，对不起哦，这真是误会大了。因为你如果没有立场，你如果不敢讲自己的主张，你这种东西，你的对手都是政治秃鹰，只要在你弱的时候放空你一次，你就倒了。所以总统盘跟立委盘他们是挂在一起的。从上一届选举我们就看得出来，包括在中南部某些国民党本土派重量级的立委，他就是把自己的那个标签涂得很模糊，结果就倒掉了。如果这一次还有人不觉醒，认为他可以切割，可以做什么，然后只算到自己的话，那真的是错大了。我提醒他们一句，胡志强昨天就是前台中市长胡志强，他在他自己脸书也对着那个黄花岗他写了一句话，就是说所有人要帮国民党的第一件事就是放弃自私。OK， 庆元议员，我觉得这个国民党现在这个百年老店呢，这搞到进退失据，左右摇摆，让人觉得非常痛心了。因为请问，如果说新北市市长朱立伦，他真的要接下这个棒，那他要不要辞新北市市长？如果要辞的话，要请问，那你的副手如果叫侯友宜的话，他要来选，请问他选得上吗？朱立伦尚且在去年只赢20000多票，人家这一次如果请尤锡堃继续选，他就过关了。你这样子，那如果说那个国民党派谁都会输了。对啊，如果新北市长不见了，请问国民党的江山还有哪里啊？台湾头全部没了，台湾尾全部没了，然后呢，到了明年1月16号，可预期的中央执政权也不见了，然后立法院、国会会不会过半？对，去问路上的小朋友，不要想问大人了，问小朋友都知道不会过半。对，那这种状况之下的话，连一个复兴基地都没有了，所以对国民党而言呢，我在想就是一堆政治秃鹰希望朱立伦，你赶快来救救我吧！我是蓝营的立法委员候选人你再不出山我们会被洪秀柱害死害垮，选举会崩盘。可是这些立法委员忘了一件事：大盘即使再不好，只要你个人过去的问政，你是个优质的立法委员候选人。我相信选民还是会给你的，可是问题是很遗憾的，国民党多数的立法委员过去听党意、听上意，党意、上意是正确的，你去听 ，OK， 没有问题，这是应该的。可是当党意、上意是错误的，比如说正所税是错误的，12年国家的政策仓促上都是错误的，请问你这些立法委员，到时候为了他自己的未来，为了被提名，是不是也都依从上意或党意呢？所以这样的状况之下的话，难怪会出现一堆政治秃鹰在里面胡搞瞎搞，搞到现在一堆在换柱，人心惶惶。搞到这个状况，你看看，我讲国民党到现在为止，就是因为人心惶惶，换柱的声音不断的出笼，而且这些声音绝对不是来自民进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开玩笑，哪有一个40几%的民调支持者啊？蔡英文主席说，鼓动大家，把那个我最弱的只有10几%的换掉。这不可能的事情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状况之下，5分5裂的状况，其实都是来自于这个换柱，还有包括党内的操盘者，可以说这个操到这个乱了方寸，才会搞成这个状况
这个退党的退党，退选的退选，消极浮选的消极浮选，换党参选的换党参选，无党籍参选的无党籍参选，挺宋的，挺蔡的，挺宋的，还有挺朱的，还在继续挺朱选总统的，挺吴的，挺吴敦义选总统，现在也有啊，挺王金平的也有啊，挺洪秀柱的也有啊，乱成一团。这样的状况之下的话，请问国民党到底要怎么选下去？所以我觉得说啊，今天国民党如果是要换，诚如刚刚有人说的，你可能要到十月底才换得成。好，十月底换得成，那出现的状况有可能出现这几个状况。来来来，我念各位听了。第一个，洪秀柱继续断然拒绝，断然拒绝以后，他自己也有几套剧本呢、啊？国民党说我有三套剧本，他搞不好也有五套剧本来对付他。再过来，啊，你看江硕平说我要带头换柱行动，网友说你换柱你看看，我让你立委全军覆没。哎，这是一堆网友在上网友哎、欸，好，有五个脸书团体挺住的，当然这挺住的同质性很高了，再怎么样代表一个声音嘛。他说啊，谴责江硕平啊，这个两个字就很难听了。事实上，意思就是水坤蛋的意思了啊。然后再过来，连陈长文，你看他代表的是谁啊？是马英九的这个很重要的律师朋友嘛，对不对？他说国民党没有换柱的权利。好，再过来，你看管中明管爷也说了，呛，如果换柱的话，我要冲到国民党党部去。黄国昌说啊，你要说到做到啊。最后换柱频传，你看连邱毅都心急了，他说最怕猪一样的队友。请问这个猪案指的是谁啊？是不是指的是朱立伦的猪啊？这我们也不知道。所以这个状况之下的话，国民党如果再继续这样下去的话，真的不是只有洪秀柱。洪秀柱如果大家挺到底，他就算最后拿25%的选票、30%的选票，这是光荣的选票。他的党籍的立法委员，我也不认为会崩盘到这么凄惨的地步。可是如果照这个情势继续下去，内部继续内乱，就算换了朱立伦上来又怎么样呢？到时候党内的分裂，而且是台面上的正式的分裂，正式的开始，不要到明年元月16号。这总统这两个多月的选举，他就开始分裂，开始正式的崩盘。哎，这个不，这个已经是一种分裂哦。可是呢，这个分裂还不够呛辣、哦。如果说你换了洪秀柱以后，我研判了、这里面正式的，包括本土蓝、法统蓝，包括里面的正式的分裂，我认为会上演。好，所以现在换柱是无恙也待机啦。但是现在看起来，如果说马英九总统一方面松口，二方面又看到陈长文丢出这样的一个文章说于法不容，然后李欣在那边又跳脚在痛骂马总统说要罢免你。可是不管叫嚣叫的再大声，如果说洪秀柱不退，其实这一切到下个礼拜就没事了，不是吗？所以刚才你看文正，刚才我们有一位委员说吼，朱换柱。甚至要朱立伦去劝退洪秀柱阿姨。我先说这个称谓啦，吼，洪秀柱没那么老啦，朱立伦也没这么年轻啦。那么你看一波一波要换柱的言论哦，这好像国民党现在这些高层啊，背后这些影武者哦，好像去温主公拔杯啦，拔无杯，你也被拔到有杯就丢了。天底下有这种事情吗？你就是拔杯。一搏决生死，要不然你就不要信嘛。你信了，你要照这一套走，那你拔杯落去，无杯就是无杯了。那么，我觉得很糟糕的一点是什么呢？就是说，我们应该是先谈格调，再论民调了。现在这样一直要这样换住，请问背后这些人，他格调在哪里啦？格调在哪里？当时要不是洪秀柱大拿的很勇敢的要为党国承担，他跳出来，现在国民党连总统候选人都没有了。当时啦，就是现在背后要换柱的这些人，要换上来的朱立伦也好，吴敦义也好，这些人呐、你们扭扭捏捏算什么男子汉呐、是不是？哦，那已经成型了，照程序提名了他，你们才在背后这样吱吱喳喳、指指点点。而且国民党提名了这些立法委员候选人，我也觉得你们格调在哪里啦？你选到国家的议员呢，国会的议员了呢，你还一天到晚自命小鸡，难道还怪罪母鸡，还什么要母鸡来带？哎，我们选民都听不下去了，真的，民进党也没这样子啊。我们你要当立委，出来选立委，有个格调嘛？你对国家的抱负，你的看法是什么？
所以这个东西哦，我觉得先把格调谈清楚。如果换掉洪秀柱，我就觉得国民党这个党没有格调，输也要输的有格调。我再讲一次这一句话：输赢无论啦，气魄管灾啦。你看看现在国民党，你看念下来，从江作平、李姓议员一直下来，一路到朱立伦，你看十几个大汉围殴洪秀柱一个弱女子，这算什么嘛？这算什么？所以我基本上觉得，我说实话，刚在谈这一些的过程，我心里都是淌血的。我是非常的同情洪秀柱现在的机遇，所以洪秀柱。倒是真的像孤臣孽子啦，你看两个蒋总统走了那么久了，只有他还会缅怀蒋总统过去所讲的这个鸿鹄大志。哎，他的大中国，他不是要被中国并吞，他是要去一统中国耶，这么伟大，反攻大陆，要解救同胞。所以这样子，我认为国民党走到现在来，应该就是你帮洪秀柱去完成他的论述。你这一个论述可能在台湾是一个我们怎么样的一个市场，这个说不定哦。那选书选的有格调，你完成洪秀柱的论述，让国民党的真面目出来，给人民做一个选择，这才是输的有格调。今天所有的观众大会很错乱的哈，因为打开今天晚上争论节目都是民进党在挺洪秀柱，然后国民党的立委满城尽带黄金甲，竟无一个是男人。所以这个件事情就是说，过去该选的时候不选。现在人家已经提名之后，在后面搞小动作玩阴的，真的是觉得说，我这一点我是同意的。我觉得这个格调真的是太低了，真的不要中计啊，不要中民进党的计，绿营的计。绿营今天呢、啊、在讲说啊，如果换掉洪秀柱哈、啊，绿营的这个立法委员呢、啊，尤其北部的就要非常的小心了，要很苦战的，要很苦战的。但是我跟各位报告啊，现在是换柱也会中计，不换柱也会中计。那既然两个都是中计。所以我奉劝国民党、哦、要团结一心啦，团结一心，换也好，不换也好，都不会中计。如果你不能团结一心，像我刚刚讲的，四分五裂啊，换完也好，不换也好，都是中了大计啦。那如果你要换的话，请问你这怎么办呢？当时你看看登大幅广告，我们为什么要支持洪秀柱？唯一支持洪秀柱，哎、欸，一堆海内外的台商、欸，台商、欸、一堆人、欸，这些人情何以堪呢、啊？他叙述了好多理由，我为什么要挺住、欸？事实上不是只有这些、欸，法统蓝，尤其像我北部，台北市也好，新北市也好，各位你知道洪秀柱的支持度不是14%、15%、欸，他实质的支持度都达到27%-30%、欸，这是北部、欸，请问你们还要中计吗？这我就不知道。但是呢，你换也好，不换也好，只要不团结，通通是中计。只要你团结不换，也是一样可以。光荣打到底，有格调的打到底。王世坚不是讲过吗？啊，是没有计不计的啦，没有人谁要去什么设什么计，就只有国民党当事人这些人嘛。所以我认为朱立伦出来讲清楚，虽然现在是热的四风向啊，哦，热的测水温。